桃园中立联邦银行传播链引发民众担忧，自己有没有足迹重叠？不过桃园市政府之前只请曾经和个案足迹重叠的民众进行自主健康管理，却没有提到会有细胞简讯通知，也引发了部分民众质疑，难道平常的十连制是刷假的吗？桃园市长郑文灿出面灭火，表示目前已经清查曾经到这个银行洽公的民众一共3000多人，进行框列采检。银行传播链连环报，12号晚间再新增9名行员确诊，民众不免有点担心自己曾在危险期间来过银行。那像之前来银行会不会做那个十连制？有啊，都会有做啊，都有做十连制，都会刷十连制，有没有效？对啊，我觉得还是有点效益。你的足迹，你经过哪里，让人家可以查得到？民众说好险自己都有扫十连制，但之前桃园市政府只请曾到访该分行的民众要自主健康管理，有症状主动筛检，却没有提到会有细胞简讯通知这些民众，引发不少声音质疑，难道十连制是刷假的吗？为什么出事了却还要民众自己回向？我们清查了这个建行分行的这些洽公的民众，连夜就资料来进行框列采检的安排。事隔一天，桃园市政府公布清查结果，在1月4号到1月11号期间，有22位民众曾到访该分行开户，另外有576位民众留下直接交易的资料。至于曾扫过 QR code 留下十连制资料的民众，也有2415人，总计共3013位民众将被通知框列。我们都会通知框列采检，包括开户民众，那包括有交易记录的民众。包括简讯十连制留下资料的民众，市府紧急灭火框列接触民众，但距离爆发行员确诊的第一时间已经过去了一天，就担心防疫慢慢拍，一个不小心就让疫情继续延烧。记者林柱强，桃园报道。